2分半前，我的羊圈遭到猎人偷袭，唯一幸存下来的只有宠物吉米。为了保护它不受伤害，我必须在猎人发现前做个地牢，将它藏起来。先找一个风水宝地，把这里清理干净，不然我收到一条匿名消息，它告诉我吉米有危险。纯纯的废话，危不危险我能不知道吗？真想不明白猎人为什么总对我的宠物下手，就不能冲着我来吗？20分钟后，地牢的框架搭建完毕，我将在这里守护吉米。 你可能想知道我为什么把红石露出来，这很简单，因为当他们能看见红石石头上的滴水是锥已经落下，你可能又会问了，哎呀，这个陷阱这么明显，连傻子都不会上当的。但这只不过是连环陷阱的冰山一角罢了。神秘人又给我发了条消息，让我前往这个坐标。难道他是想诱捕我吗？猎人的小把戏实在低劣，我不可能去的。第一个陷阱完成了，可以准备其他的四个了。走廊两侧的三个房间里都是陷阱，尽头才是我藏吉米的地方。不过现在我身上的物资不够了，我得回基地拿点资源再来。 可惜基地已被猎人洗劫一空，要是他们在这留下了陷阱，那我真就只能坐以待毙了。由于这个服务器不允许重生，因此我必须谨慎行事。这只绵羊也太惨了吧，我都不敢想象吉米被抓到了会被怎样折磨。来到神秘人发给我的坐标，只见一座宏伟霸气的城堡矗立着，我倒要看看这里有什么古怪。原来这里是猎人赛季的基地啊！为什么神秘人要给我他家的坐标呢？既来之则安之，既然来了，我就要安安心心的借点东西回去。我偷偷观察赛季的小动作，可突然他一回头发现了我。 吓得我赶紧拔腿就跑，我倒不是怕赛姐，而是怕神秘人跳出来帮他对付我。可这时神秘人又给我发了条消息，快到这个坐标来，我不知道是否该相信这个人，但我现在已经快被赛姐单杀了。没想到他这么难对付，三次短暂交手都没让我占到一点便宜，而且他还对我死缠烂打，追着不放，无奈我只好赌一把。来到坐标地点，我踩下机关，赛姐直接坠入陷阱中。就这样，神秘人帮我解决了一位劲敌，随后他又问我是否信任他。 实际上，我依然保持怀疑态度，不知道他是有事敌。这一点很快便得到验证。我回到基地接触吉米，为了防止路上遇到猎人，我决定铤而走险，从下界去往我造的地牢。这样能省下一半时间。可下界的路比我想象的还要难走，好在我身上带了非常多的方块，足够我慢慢搭桥去往目的地的。冷不丁冒出一只恶魂向我们吐火球，差点就把吉米送走了。还好我眼疾手快，我挖出隧道继续牵引吉米前进，真是冤家路窄。 刚走完一半的路程，就遇到了猎人，他们正好卡在我回地牢的必经之路上。看来我只能打地洞从猎人脚下溜过去。能看到他们的名牌，就在我头顶。忽然，吉米咩的叫了一声，我顿时手足无措。要是被猎人听到就完了，完了，他们还真的听到了。吉米，别叫了，你想拉着我一起陪葬吗？我加快手上的动作，直到看不到猎人的名牌为止。5分钟的路程，我硬是走了半个小时。好在我们都还活着。我牵引吉米来到地牢里，小吉米别害怕，在这里我绝不会让猎人碰到你一下。不对，哪里来的玻璃瓶？ 只一瞬间，我就警惕性拉满，随后在基地里发现有人在隐身搞破坏。追到外面时，他直接一个末影珍珠逃走了。就这样，我便跟丢了。得小心是声东击西，我赶紧回到吉米身边。这时，那人又回到洞口朝我们射箭，我用身体帮吉米挡箭，然后用小麦将他往里牵引。敌人有着隐身药水，我一去追他就跑得无影无踪了。索性就让他恶心恶心我吧。就在这时，我又收到了神秘人的消息，让我去往一个新的坐标。 这次我一定要去看看是谁在装神弄我，把他揪出来暴打一顿。不过在这之前，我得完善下地牢里的陷阱，防止被人调虎离山，那样吉米就危险了。我在工作台制作出陷阱要用的工具，又花了两个小时完善所有陷阱。第一个陷阱就是走廊里的滴水石锥，走廊左侧第一扇门即是第二个陷阱，头上是50个发射器，到时候我会在里面装满药水。第三个陷阱则是天花板上的100块铁针，当我用活塞推动时，他们会瞬间砸下来。猎人进入这扇门时，头顶的沙子会灌满这个房间，也就是第四个陷阱。 最后的压轴陷阱则是一个占地1000平米的迷宫，就连我都差点在这个迷宫里迷了路。迷宫的正中间就是吉米的藏身之处，希望小家伙在他的王座上永远安全。这个陷阱还需要一些药水才能启动，而我却没有制作药水的条件，只能去猎人的黑市采购一点了。蛇哥对于我的到来似乎不是很高兴，可一听到我是来进货的，他立马就露出了笑脸。我需要30瓶伤害药水。 他们可不便宜哦，我要很多很多的钻石，半组钻石怎么样？你再开玩笑吗？至少要1组懂吗？行吧，1组就1组吧。我装作肉疼的样子，丢出手中的钻石，欢迎下次光临，嘿嘿。突然间，我脚下一空掉了下去，怎么还有人这样子做生意的？我丢出末影珍珠回到地面，蛇哥见我这么快就追了上来，人都傻了。我知道他的单挑能力很弱，因此直接就逮着他一顿胖揍。蛇哥也是很有自知之明的，东逃西窜，被我打中两下后，他急眼了，回身开始和我 battle 起来。 起初我还是优势，可我一个失误被他挥出横扫，血量直接见底。无奈我只好边退边补充状态，站到便宜后，蛇哥开始飘了。我突然转身避开一剑，闪电五连鞭将他拿下。蛇哥终究是太嫩了，我故意卖个破绽，他就上钩了。下界和金甲和药水我就照单全收了。回到基地，取出潜影盒里的负面效果药水，加上我原来的药水，勉勉强强能将发射器填满。每个陷阱房间里都得准备一只假吉米，他们能充当鱼饵的作用。
只有近距离观察才能看到名牌，而猎人一旦靠近这里，陷阱就会触发。三个房间的假羊都准备完毕，接下来就可以去神秘人发的坐标点。这里有一个两层半的别墅，一看就像是某人的基地。不知道神秘人让我来这里干什么。屋子里面没人，一进门我就被烫了一下。谁会在门口放岩浆块啊？这个房子处处透露着古怪，房间下面还隐隐约约有矿车的声音。二楼的告示牌让我看鹦鹉跳舞，不知道这有什么好看的，还是先去三楼转转吧。一上来我就发现许多的 TNT， 我赶紧将它们都拆掉。看来这次的坐标是个大陷阱，这里还有一个铁针陷阱。还好我刚才没看鹦鹉跳舞。展示框里有一张纸，上面写着吉米已经记了。坏了，这次才是真的调虎离山计啊！我必须尽快赶回地牢里，防止吉米被猎人毒害。如果他们有所防备的话，我的陷阱只能起到微乎其微的作用。神秘人怎么会知道我把吉米藏在哪了？难道说他就是那个隐身人？此时的猎人进入第一个房间，这是假的吉米，我们被骗了。突然间铁针砸下，猎人们纷纷遭到重创，但他们只要还活着就能补充状态。来到第二个房间，他们遭受到各种负面药水的喷洒。离开房间后，一位猎人在走廊被滴水石追干杀。坏了，我忘了补充状态了。猎人对这个同伴的暴毙感到无奈，看来他们真的去我的地牢里了。不知道猎人到哪一关了。猎人来到第三个房间，在查看名牌时，他们被头顶的五千斤沙块淹没。闹哥由于没带铲子，只能用手挖掉这些沙子，可徒手的速度实在太慢，很快他就窒息而亡。收到第二位猎人的死亡播报，我的心悬了起来，看来他们要到最后一关了。不过我也快要赶到了。最后一位猎人在迷宫里一直打转，我来到他的正上方，随后一路向下挖到他所在的房间里。在这里我和他碰面了，我们不由分说就较量起来。和他交手的过程中，我得知他就是那个神秘人，这家伙的装备比我好太多了。无奈我只能掷出末影珍珠离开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等我回来一定杀他个回马枪。在我补充状态时，他来到迷宫中心的房间，一看到吉米不在这里，他顿时万念俱灰。怎么会呢？随后他被脚下的 TNT 浪潮所吞没，直到最后他都想不明白吉米为什么不见了。实际上我撒了个弥天大谎，就连屏幕前的你也被我骗了。吉米在一个绝对安全的地方，这个服务器再也没人能伤害他。